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清炖羊肉汤的家常做法，多加这两步，炖出来的羊肉汤汤鲜味美，羊肉软烂好吃，还没有膻味。做法简单，一圈三连，求个关注。首先准备一块新鲜的羊肉，改刀把大块的先切成小块，最后把羊肉切成薄薄的厚片。切好之后放到凉水的锅里面，把羊肉焯下水，放入葱段、姜片、不要钱的82年的高度白酒，给羊肉去腥增香。给羊肉焯水的时候不要放入料酒，放入这几样就可以了。看一下锅中的水烧开之后，上面漂浮了那么多血沫，这也是羊肉腥膻味的来源。把它撇干净，浮沫撇干净之后，用漏勺捞出羊肉，放到40度左右的温水里面，下手把表面的浮沫抓洗干净。大家看一下，又洗出了那么多浮沫，用漏勺捞出来，用温水再冲洗一遍。接下来准备一颗洗干净的白菜，一帮一帮的掰下来，先把白菜帮切成厚片，白菜叶子的部位随便切两刀，切好的白菜分别放入盘中，然后把控干水分的羊肉倒在一个砂锅中，直接往里面倒入开水没过羊肉，再放入几个葱段、几片姜、两个红辣椒，再放入一个白芷，像其他的大料八角、花角、香叶、桂皮，这些都不用加。我们炖羊肉汤的时候放入白芷，不仅去膻润燥，口感也非常的好。烧开以后炖5分钟，把羊肉的膻味炖出来。好了之后盖上盖子，开小火炖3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打开看一下，哇，这时候已经满厨房飘着浓浓的羊肉香味儿。羊肉汤炖出来原汁原味，特别鲜美。看一下羊肉炖的，用手轻轻的一掐，特别的软烂，像这样羊肉就炖好了。先把白菜帮放进来，炒拌均匀，汤汁变软，最后再放入白菜叶，炒拌均匀，调味的时候放入食用盐少许、白胡椒粉少许、鸡精，先用勺子搅一搅，把食盐化开，盖上盖子炖2分钟，让白菜吸足羊肉汤的香味。时间到，打开，哇，太香了。这时候的羊肉已经入味了，大家看一下，特别的鲜嫩口弹，好吃入味不塞牙。里面的大白菜也吸足了羊肉的汤汁，特别的好吃。上面再撒入几个蒜苗丁和香菜，美味继承。天冷炖上一锅这样的羊肉汤，全家人都爱吃，暖心又养胃。好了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炖羊肉汤的方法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感觉我做的不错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帮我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、评论，支持一下吧。非常感谢家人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